大晚上又子干什么？明天不去游泳吗？把这个衣服收拾起来呀，要不然明天一大早上哪赶趟，哪来得及？要去晚了，又给装好呀。啊？我那泳衣那个外边那袋哪儿去了呢？我哪知道？你没看见吗？没看见啊。上次去完了游完泳那袋怎么没了呢？我哪知道？不会我落那儿了吧？谁知道了？袋没有了，你看我可哪找没找着那个袋？你还没有？不知道啊。真是，好好袋都没了，你说装泳衣的袋。嗯嗯嗯。你说你是不是个猪啊你呀？我怎么一听你打呼噜我就来气呢？啊，哎，你的觉怎么来的那么快？天天躺着话，刚刚还说话呢，没2秒钟，呼噜半天的了你。哎，真儿的，我一看你打呼噜就老生气了，不知道你哪来那些教训你。起来，起来！你是不是？真是，我发现你怎么那么多觉？起来！哎呦，我一听你打呼噜，我那真是我那火蹭蹭蹭就上来了。来，起来，起来，来！起来！你睡什么觉？那旺旺你喂了吗？刚刚哇哇叫，你给水喝了吗？你看他又搁那叫唤了，快起来，起来，来来！旺干什么？起来，你别搁那打呼噜，烦死个人！打呼死！你赶紧的，赶紧走走走走，你别搁在这屋睡了啊！我可是受不了你这呼噜声，真格的。那我不是上哪睡呀？你就上别的屋睡去。哎呀，我不去。哎，起来起来起来！这东西收拾好了，我这袋怎么都找不着了。明天拿着，到时候给忘了。快起来！起来呀！起来干啥呀？过去睡，别搁这吵我啊！我天天晚上睡不好觉，我老失眠，你不知道，睡眠轻，一有动静就醒。你可别来吵我了，行不行？烦死了！这睡觉，按你说算了，这床你的。哎，去吧。咋的？我不去。老公，你看我这头发，你哪儿来那些觉啊？就这么一会儿功夫。你这小点声啊！你看你那，都这么一会儿功夫又要睡着了，又要抹得着了，真是的。我让你看看我头发。我怎么了呀？给我剪这么短。哎呀，剪短就短呗，它不还能长吗？快去睡觉，过去睡觉吧。哎呀，烦死了！这个娘的，娘过去，我可能不愿过去，偏娘过去。是你这烦死你！你这干啥？困了。快去睡觉吧。